村上春树在挪威的森林里说，每个人都有属于自己的一片森林。年前和家人一起去了挪威，白雪覆盖的天地一片宁静，真的像走进世界尽头的童话故事。在这片纯净的森林里，我汲取了大自然的能量，也明白想要让自己保持高能量，更需要内外兼修。走出挪威森林，找到了属于自己的平静和力量。就像每个高能量女性都有自己独特的源泉，或许我们常常被繁忙的节奏带走，但它始终在那儿等着我们去感知。内外兼修，一起迎接生活的挑战。